不要玩再恐龙好不好？等下玩好不好？替他玩一下下。那你找小猪吃蛋糕，小猪也想吃。你看小猪旁边好多想吃蛋糕哦。妈妈，不要。还可以。他帮他喂恐龙吃蛋糕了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你帮小猪吃蛋糕吧。他说吃完喽，哈，谢谢。我吃过蛋糕了。嗯。可是还有一个。对呀、啊，那你给猪猪，还给猪猪吃啊，猪猪饿。妈妈，吃不准，吃不准，哇，小猪全部围在一起吃蛋糕哎，对不对？好疼啊！